加入芒果 TV 会员，每周二中午12点抢先看正片，尊享超前彩蛋加更版，更多精彩内容尽在萌娃当家。爸爸啊，发神呢？发神在我床头柜。真的没有啊？你个骗子！真的没有。还没有啊？那你找一下吧。你也要吃，我得夹菜。你真以为我不吃啊？我真以为你不吃。你真不给我做啊？我真以为你不吃呢。说了吧，我怕我饿死的。我加点量吧。哦。你怎么这样子的？你怎么这样子的？不给我做我的份的？你不是常常不吃的吗？不是嘛，菜都吃的。没有，你都是自己外面点的呀。我单点不点，我昨天不就吃的菜的。我以为你都是。那你不问我一下的？因为你经常开自己开小灶的嘛。哼！救救我！救救我！救救我！给你加，很快的。山药蒸肉饼上面还放个蛋啊？对啊，好看。这汤撒点葱吗？葱在另外。西兰花吗？没有西兰花了。葱呢？葱在等会儿。豆子不是也是绿的、啊？葱我等会儿放那个上面。那豆这个也可以放啊，葱本来就是万能的呀。挑三拣四，别吃。你这个人啊、哦，就是不能接受别人虚心的一建议。这不好吃吗？这个好吃的吗？口味都淡了点。现在这个盐哦。放在那罐子里面，这样撒下来，我有点控制不住。是你不尝味道，你做完一定要尝个味道。不是你，不比这么尝，就是你蒸完的时候再尝。可以尝的呀，但你这个也没尝啊。这个是没醋的。没醋的，你尝一下，咸也不够咸。好吧。你尝一下，可以再咸一点。再咸一点。对啊，你不觉得淡了吗？咸。要点外卖。啊？你是我点外卖。哎，你这个人，我就说你咸的淡了点，你就说你适合点外卖来了。你这么接受不了一点点的别人的建议跟那个吗？我又没有批评你什么的，爸爸就是要听，就是要听好话，各种马屁拍的好了，开心，重用你，你说的都对。我就跟你一样的，说的不好，不是的，我做菜不是都要问你意见的吗？你每次都说还行还行。我每次都说好呀。那你帮我把碗洗了。不愿意洗，腰酸。算了，还是帮你洗吧。要爸爸眼睛都红了。你们这几天没洗衣服吗？没有洗衣服啊。衣服啊？衣服我放到这个柜柜里了。你不知道啊？干净的，都只穿过一天。一天还不是灰尘，到处爬。在这里。把弄了嘛，弄了呀、啊，不行，要那个。而且妹妹的也在里面，那个细菌，到时候。回来再洗。本来就。你什么都是回来，问题回来你也没收啊。Come on， 他只穿过一次，本来要穿两次，香的。但是你都把它堆在那个里面，你们两个的外套贴身的全部在一起，肯定不行。又是香的。妹妹平常衣服都要分开洗的。好吧，我先把妹妹的拿出来吧。妹妹的浴巾。你自己洗，不是我洗。你准备堆着，找一个机会我回来洗啊？没有啊，已经很不错了。我的妈呀！其实锁叔，他跟你放一起。锁叔今天洗了澡了，我给他。今天洗了澡。他昨天没洗吗？没有洗啊，他这前天没洗吗？这几天都没有洗啊。
哇塞，我觉得我的几大底线你真的是全部都没有做到。还有没有？这些是什么？什么？这是我的睡裤。你的睡裤跟外裤都放一起。哎呀，我男的有啥子关系吗？这个床单，我的妈呀，怎么衣架又在床单上？哇，整套。他们耍了来。我晚上只睡了那么一点点，我就在这儿裹裹头。你咋可能躺不躺得下你嘛？我动都不敢动，一动他就要哭哦。你来操作，我那天教了你。嗨，这个太简单了，把这所有衣服都。我还想你操作的已经。洗碗机我已经操作的。快点，快点。这个是胶囊，这个放这儿的。直接打开，它是一颗一颗的，就比较方便。哦，你真的把我当肉吃嗦？小，太小小，他们太精彩了，觉得不？是不是这个？这个不是，这个大人的。啊？就是我们的衣服洗的。哦，不对不对不对，就这个吧，那就这个吧。你需要这么慢吗？做事情要认真，知道吧？哦，这个。都没拆过这批新的，我那天专门给你拿出来的。我没得时间拆呀，我天天人都整。不，这几个重要的，一个卫生，一个安全。这两点是啊，就是怕你就这两点没弄好啊，就是怕不门不关，门晒太阳不是阴森森的。哇塞，你们的袜子就这样堆着，而且那个盆子是女儿的，怎么又在放你们的东西？你的那个大人有脚气，你才有脚气。大物超柔，顽固洗，顽子香薰洗吗？香的。我那天教了你的，你回想一下。你说的混合。对啊。开始。你干嘛你？开始洗了吗？水都没得来，大哥。你要他自己知道加水。嗯，好。哎呀，允儿，你看吧，我被批评了，跟你说不能在地上穿着拖鞋。Good morning. 早上好，好，好，好。嘿呦嘿呦嘿呦嘿，今天是个好日子。我去带麦去。啊，来吧。谢谢打来。是现在做饭。我在做饭，不要打扰我哟。好的。不要打扰我做饭。好，来拿着。你干哪？你就这样敷衍我吗？哦，又别外面，这有点凶。嗯，那你把它弄紧一点。已经最紧了。哎呀，那你有点瘦，最近瘦的还是不错嘛。我帮你把这个藏进去。我哎呀，哎呀，我的神呀！你往哪儿转？你非要往这儿转？我习惯性的转呀。不要动，不要动，不要动，不要动。啊，那我今天下午给他带他出去玩，需要带些啥？你在室内是吗？应该是在室内，对。室内。你尿不湿给他带一块吧。尿不湿。拉拉裤给他带一块。嗯，然后呢？水杯给他带着。水杯。带点纸。带点纸巾，湿巾。湿巾跟干的都带。行。别的没什么。你先吃吧。嗯。你要喝牛奶吗？我喝牛奶吧。好吧。嗯。那你是准备一直陪我可以住这儿了吧？对。太好了吧。我好
好开心啊。我得把西姐送回去。为啥？不行，西送回去晚上你又得回去了。你让他住这儿吧，挺好的。好，挺好的，挺好的。就我们自己也是一直能够先试着两个一起带，嗯，挺好的。我也没接受过两个孩子的操作。你说体验那个疼疼倒不算啥，精神折磨才是最可怕的。每三个小时起来一次，然后呢持续一年，每次半个小时到一个小时。所以妈妈们生完小孩就不用照顾自己的形象了，你知道吗？没有这个精力，好像睡个觉都不错。还打扮啥？抓到啥衣服就穿啥衣服吧。将来肯定是个贤惠的媳妇，你看这做菜做的。人家还没有长大，你就想要她嫁出去了，你就不能说她是个孝顺的孩子吗？我还挺期待安安长大了，两个孩子在你面前怎么办？你还让两个孩子帮你一起做饭，估计是捣乱的。还有一个水一瓶。西西，你做了什么饭饭？我拿的水一瓶，水一瓶。哎，哦。快躲起来，快过来，快躲起来，我躲到妈妈这里来，妈妈保护你。咻，好了，去吧。到时候就两个孩子一起砸你。嗯。那我下午就等你们回来了。嗯。你给我带好吃的吗？嗯，给你带好吃的，我不确定那周围有没有，有很多都没开门。你顾得过来吗？能顾得上我吗？算了，我对你期望不要太高，你把牛牛带回来就行。那有可能是带不回来了。有人敲门，有人敲门。Hello，Hello，Hello。坐嘛，坐坐坐，这里有吃的，自己拿。Hello，Steve，Steve， 嗨。你们坐。喂，我们去儿童房玩的。这几天笨做的咋样呀？你们看出来没有，我都瘦了。操心操的吗？不是我操心，是他做的剩饭，我吃了几天就瘦了两斤。刚刚我就看到锅里还有很多剩饭。那个不是剩饭，那是他现煮的，然后弄成了炒饭。哦不，明天就成了剩饭，啊、是的。How's it going for you so far？ 我觉得很累，但是是那种很高兴的累嘛。嗯，甜蜜的负担。所以我理解他有多么痛苦的。我也理解你，因为焦虑啊，带孩子的嘛。你们知不知道他莫名其妙的对着我发脾气发了多少次？而且不是我的错的事情。你当全职妈妈的那些日子，你经常对着我乱发。我就意识到了呀，我也。我现在知道为什么。我也知道为什么。互相理解了。对啊。真的是互相理解了。这样很好。Hey, 我也学了一首歌，要给你唱。真的吗？哇，来一个呗！来来来。对，但是我学的不好。没事儿。这是你第一次给他写歌吗？第一次，在阳台上那边做了几次，弹了一点。大概意思就是理解了，真的爱一个人，不只是爱对方，也需要尊重他们。所以我想了把整个这个都放在一首歌里面，他肯定会觉得很浪漫吧。OK。First time I saw you, you were almost as scared as me. And I tried to make you see that I might be the right guy for you. I don't still this day. Don't
know what you see in me, but I still feel. 对得起婆娘，不错啦。哦。哎，不错，不错。Thank you for being with me. 哇！哇！哇！不错呀！不错，不错。哎，这种时候你不亲一下吗？啊哎呀拜拜吃点好吃的啊！Joseph. 啊 ？Your 10 minutes are up. I'm just throwing a fit. 好可爱呀！我觉得，我有一度，我怀疑我不是我妈妈亲生的。哦，不是吧？啊，算了，我不想回忆这个事儿了。哦，接受不了。我辛辛苦苦装了8个月的东西，然后你现在告诉我你打了电话就可以了吗？哇哇，这个人绝！我无语，行吧，我无语了。肯定生气了。他这个态度也好拱火。你煮的饭起码要煮2个小时。大概可能煮2个小时，20分钟就好了。你可真聪明，20分钟就好了。要出事了。